光良10月30号回马卫视2月10号和11号举行的光良2010零距离大马演唱会举行记者会。光良早前曾出席在韩国举行的第7届亚洲音乐节被 Super Junior M 邀歌，结果光良贵人事忙没有写到。 Super Junior M 经纪公司第2度向光良邀歌，并寄上 Super Junior M 的资料。光良笑说，看了资料后才惊觉原来 Super Junior M 是天团呢。问到光良会写什么样的歌曲给他们，光良表示对方希望可以收到光良式的情歌。很开心说我的作品被认同了，然后其实现在跟我邀歌的艺人不只是华人的艺人，那这一次也有 Super Junior M 也会来跟我邀歌。我是会写给他们呐、啊，然后至于会不会用是另外一件事。这样，对啊，还蛮开心的。对，其实我是这样想的，我想配合，可是他们的经纪人特别提醒我说不用想太多，其实他们要的就是光良式的情歌，所以我试着就是当着写一首情歌的心情去写吧。坊间有传光良2010零距离大马演唱会838令吉的票价太贵，光良说其实这是一场音乐飨宴，而且高水准的场地绝对不需要歌迷用望远镜才可以看到台上的表演，观众也不会被前面的观众挡住视线。其实严格来说，之前我在 Booking 交流的演唱会，我后来了解到我的票最贵的是1000多块，所以在这一次我们在 KLCC 这样的场地其实是一点都不贵，因为最便宜的票是118，然后可是相比如果你比那个大的体育场的话，大概也要100块，最便宜的才100块，可是看到的东西跟听到的东西完全不一样。如果是大体育场100块，你可能只能看到在山顶上面的一些回音，那我们这一个118是音乐厅，还是可以非常近距离的感觉到歌手的存在。光良也打破传统，除了让歌迷可以享受音乐之余，歌迷还可以参加光良2010零距离大马演唱会的庆功宴。另外，为了与大马歌迷有更好的互动，光良也把台湾站演唱会下台让歌迷换衣服的环节放在大马。不过最让光良担心的不是被歌迷轻薄，而是担心会被歌迷打扮成圣诞树。这一次我的零距离呢，还有一个我们又想到的是，很多时候我们看演唱，我们也许不知道演唱过后发生什么事，就是庆功宴嘛。这次我们有邀请歌迷来参加我的庆功宴，可是是怎么样参加呢？是很简单，只要你们上我的唱片公司的官网 xramusic.com， 就是这个刚才有一个手指的那个网站上面去下载我的太天真呢，你们就有机会来参加我的庆功宴。你们可以看了演唱会之后好好的去感受我们歌手乐手还有唱片公司是怎么样喜悦的去庆祝这一块，你自己也可以参与一份。这个是我唯一担心的，我希望歌迷帮我塑造我的造型，这一次我也许会跑下台去说，哎，我们来换衣服，是歌迷帮我来换衣服这样。那至于换成怎么样样子我就没有办法控制，所以我觉得反正是歌迷的心意嘛，那我就会留一首歌的记录，让台下的观众朋友觉得光良应该是长什么样样子的，然后把它唱掉。光良2010零距离大马演唱会将在12月10号和11号于吉隆坡会展中心 Plenary Hall 举行。问到光良歌迷需不需要盛装出席，光良说只要抱着参加派对的心情就好了。其实不用，大家不要太担心说，哎，场地是不是很高级啊，所以我要穿礼服啊高跟鞋啊什么，其实不用，就像你平常去参加演唱会是一样的意思。当然你不要穿拖鞋啦，因为拖鞋本来就是有一点点怎么说，有些场地是觉得有点不礼貌这样，那我觉得就自然就好了。对于演唱会嘉宾，光良大卖关子说不一定是好朋友，只要在音乐上有合作过的都有可能是当天的表演嘉宾。他说有可能是来自台湾的，也有可能是大马的艺人朋友也说不定。光良这次急匆匆回马，超体贴的赞助商特别为光良送上按摩女郎，让光良轻轻松骨继续冲刺。